单调，就跟没有颜色电影一样。直到有一天我遇到了他，他让我感受到爱的滋味，还有生活的美好。我现在没有房，也没有工作，而且我比他大20岁，但是我是真心的爱他。我感觉和他在一起特别快乐，特别幸福和甜蜜。您这回怎么了？叫他给我走，而且离开我的家走，弄得满城风雨。现在吃了我吃4年了，3万多块钱领马总做买卖，真的全赔了，怎么也没有您了？他病退回家了，我也失业了，身体也不好。叫您说的，非得玩命追他。俺06年，我那就跟那个朋友维持的，维持能维持下去吗？他们俩这样，我心情实在太不好了。一家全家没有不反对的，就我维持他们家，我不维持，咱们那专门要饭去了。人潮拥挤，我能感觉你放在我手心里，你的真心。这样的爱情还可以继续吗？看起来问题有点难。没错，但我们来解决，不怕难。好，让我们掌声有请两位男女主角出场。男主角韩永恒，46岁，目前无业，天津人。女主角王晨，26岁，目前无业，同样也是天津人。刚才在这个短片当中，我们对你们只是一个初步的了解，不过从那个日子上来看，你们好像已经认识了有个4-5年了。2006年的10月14日星期六下午2点开始相识。那哪一点让你一下觉得这个姑娘不错，愿意跟她交往？一见钟情吧。那在这个交往的过程当中呢，在短片上来看，女孩说见到你之后就觉得生活充满了色彩。我也是的。那他哪一点那么吸引你，让你觉得有色彩了？他，我有点那个缺少那种父爱。他有点像我父亲，有点像的爱人恋人。那我现在问你个问题，以我们目前的资料来说，说您目前还是无业的。是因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不是无业，我可以这么讲，如果我要上班的话，我在我20多岁的时候就上班了，就找个工作了，甚至我不会认识他了，对吧？正因为我那时候我们家让我上班，那天实行顶替工人嘛，对吧？我不愿意做，我说我这一辈子我非要当明星当演员，甚至上国际巨星。那我现在问题出来了，你在想当巨星的和到成为巨星的这个过程当中，你不挣钱，那谁来养活你？挣钱，但是我的想法挣钱就是一种自由职业者。打比方说，我去挣一笔钱，挣点钱了，然后我再休整一段时间，再去追求我的理想。我不是说就是面朝黄土背朝天，日出而落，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的那种生活方式，我不喜欢。你不喜欢？很传统的，我不喜欢。我很喜欢现代的这种方式，生活方式。你们交往了4年，你们俩之间就没有矛盾吗？有过，刚一开始的时候，我说你们家也反对这样做很难，要不行就分开吧。他就不干，对着地上哭，然后最后呢，跑到外边撞车，站中间了，自己还骂他，你找死啊！车打住了，我就把他揽过来了，我说你真死去。他说他一看这样，他就没说什么。那韩先生，他们家为什么反对？反对的理由是什么？反对理由就是说我们没有一个稳定正当的工作，第二没有房子，我没有房子，就因为这种原因。那面对全家人的这个反对，你作为你们家的一份子，你是持什么态度？我不顾一切，不顾我们家，我就跟他走，永远爱他。你不管你们家人？不管我们家，我特别恨我们家。你做过行动吗？做过。哎，什么行动？想跟他私奔。想跟他私奔？对，到很远的地方，永远不回来。你为什么那么恨家里边？对我们家不是特别喜欢。你是心里话？对。可是刚我特别恨我父亲，爸爸从小就打我骂我。我没有跟别的家长一样，跟别的孩子一样想到幸福和温暖。那我问你个问题。正是因为他不打你不骂你，对，像父亲一样的那种关心你，像哥哥一样的关心你，所以你才跟着他。对，所以你不在乎你们俩年龄上的差距？对，我不在乎。那你觉得你们俩是爱情吗？是。好了，两位刚才做了一些这个聊天，我想我们的这些专家们，包括心理学家们，会有一定的这个结果了。是，来进入我们的丘比特防线。于老师，来看一看这幅画。这幅画呢是南方所画的，
在这话当中呢，我明显可以看到说这个家里面没有大门，说明这个男方与外界的沟通不是很通畅。另外两个人可以看到说他们的语言上表达很好，尤其是男方语言表达很好，但是行动力缺乏。用一个恰当例子来解释的话，就是语言上的巨人，而行动上的矮子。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女孩，这个女孩呢，这个解释呢让我很不好说出口。怎么说？从这个女孩的这个图上来看，她的对性的关注和对性的压抑非常的强烈。我不知道在两人的关系当中是发生什么事情，让女孩所画的画出现这种结局。以前我受过两个男人的上当受骗，曾经、什么样的情况？就是那个有过孩子，做过手术。你跟他说过吗？说过，他不在意，他很接受我。OK。但我担心的是说，这个问题对于你们以后的生活有没有影响？除了理想之外，没有。OK。那对于男方有没有伤害？没有。为什么没有？估计没有伤害。我想问一下先生哈，您和这位女士现在住在哪里？现在我暂时住在他们家里。啊？住在他们家里。OK， 好，这是第一个问，您住在他家哈。对。第二个就是，现在二位的生活是靠什么生活？现在我们现在在拍戏啊，拍戏也是现在挣钱呢。就是现在拍戏的这个钱能不能够你们两个人生活？应该够。应该够哈。对。如果加上租房子呢？那恐怕不够。恐怕不够。对。也就是说，你需要住在这个女方家里是吧？对，是。一定是要住在那儿。是的，对。这就是你可能谈到的所谓外界对你的不理解是吧？对。我刚才看短片的时候说，介绍这个女孩子王晨，26岁，无业。她在草地里走，好像在做梦。然后介绍这位先生，46岁，无业。我当时说，哎，这两个人太好了，太般配了。但是紧接着我就开始发愁了。如果两个人都无业，靠什么生存？对，当然。正常人都会说，你那么大岁数，连个房都没有，连拿什么娶我的闺女，对不对？世俗的。如果王晨是我的女儿，我也要问，你爱我女儿当然好，你拿什么娶我的女儿，对不对？当然了，我也不希望王晨在台上说我恨我的爸爸，这个不好。其实我觉得，秦姐姐说的这个是最重要的。从某种意义上，你要感谢你的父母亲给了你生命，所以你今天站在这儿，所以你今天碰上他，才有你们的爱情故事。尽管非常的凄凉。OK， 好，既然现在说到家人，就让我们进入到旁观者清。那说到这儿，王晨的老姑，这是谁？王晨的大姑。大姑，对，大姑。但是我告诉大家，除了大姑之外，今天一个敏感人物也在现场。是的，也是我们片中那一位对着他们说出了很多的厉害的语言，同时也对着镜头说出了很多的无奈语言的那个人，也是这对情侣当中的一个扮演关键性角色的人物，就是我们这一位王晨，王晨的父亲。有请王叔叔。您好，这边请。叔叔您好，我是王晨的父亲。王晨和韩永恒自从走到我们家的生活中来，从经济上精神上已经将近4年了，给我很大的压力。这4年他们一点工作都没有找过吗？他在报社，他们俩因为结合报社对他也有看法，完之后他俩就失业了。他一失业，他们俩生活就无依无靠了。对吧？他住的房子，那是我二姐的，我二姐的人家买的房子，同情我，同情我，人家就也不找我要房租，就叫他住了，叫住你拉拉就这么多年。我本身就不同意他们的婚姻，他第一没房子，第二没有经济来源，谁养活谁呢？王晨也没有工作，你觉得他也没工作，你觉得这人怎么样？不怎么样。专家也都说了，你最起码自个儿能养活自个儿吧，对吗？你不养活自个儿，谁养活谁呢？
那他现在这四年都是我养活他，没有四年。问题是什么？一开始是我一年多，从零六到零七年，我们两个人，我在报社，他没上班，一年我租租房。好，那我问你，在你的心目当中，你觉得这位大叔养了你多长时间？确实我吃过他饭，也确实他养过我，我承认有那么两年吧。两年七。但是这两年期间，咱不说以前他工作不工作，在这期间我也挣过钱，因为王晨也知道，挣了一个广告公司，挣了一个月挣1500，也挣了。还有一个我再提醒，去年年底在大光明眼镜店，王晨知道吧？我去送眼镜，这么冷一天，去年下了雪，我上班就腿都冻得哇，哗哗哗，很怕得关节炎。就干了一个月里。两个月。一个月。一个多月吧，一个多月。一个月就挣了一个月工资。一个1500，一个900，对吧？一个就是我觉得一个40多岁的男人爱上了一个女人，这年龄当我觉得年龄当然不是问题，收入也不是问题，但是你跑到这个女孩家里，让这个女孩的父亲再去养你们两个，我觉得这就是大问题了。而且据我所知，其实叔叔的收入也非常低，我看这个资料上面说，为了挣5块钱。可能清晨很早就要起床去拉那个菜叶子，是叔叔是吗？是这样吗？我这材料里有，就这样的话，我不管。没有什么，可是你问题你得出去干去，你我弟弟还去干了，我跟他说了，咱们最现实的事情，咱们要吃饭，锄禾日当午，3岁小孩都知道，这饭中餐，我那天跟他谈，他说嘛呢，不就是个吃饭问题吗？这吃饭问题是简单的吗？他上带着还带着他上日照，带着他上石家庄，还带他等等地方。没有钱就这会儿打电话要钱，我就告诉他我不给钱，你钱不给我。但每一次要钱，您弟弟都给吗？他不给怎么办呢？我是刀子嘴豆腐心，也骂他了嘛。但是，我该怎么办还怎么办？一次次银行给他们汇款。为什么我们走的？因为王晨的父亲。这点确实不错，给我买一辆的电动车，一辆新的，花1900块钱买的新电车，我非常感激。现在还骑着呢吗？没有，你听我说，买完之后呢，隔了8天，就因为我在院里看见我，没跟他说话，没打招呼，大声骂我，就过来就推我说你没把钱，我不理我。我说咱们天天见面，也不跟他非得说话不说话的。你今天我今天吃我就不行，我啪就锁了，我就赶紧我们出去了。说之后我怕他。你为什么见了面不打声招呼？你有理由吗？你见到长辈你不问声好，你有理由吗？不是问好不问好，天天在一块住着，不是你要说也过来偶尔见到了，我在一胡同啊，伯父叫一声，平常我叫他，我说的我尊重他伯父，但他没叫我，他和他和王晨母亲没有叫我一声永恒，哎，就这样晚上睡觉，叭一脚把我脑袋踹醒了，你咋把那电水给弄了？就这么样啊，我一直就不说啊，有人都说你别白养你两年，我知道两年以后我会还的，我一定会还的，我有什么还？我有能力，你拿嘛还？我拿还，我还了，我现在拿嘛还？我问你拿嘛还？我很快就成功了，知道吗？会的，你很快成功。你怎么知道你很快成功了？因为我知道我的能力，我知道，马上我就行了。会的，于老师。那我看到大家呢，
很多矛头都指向你哈，我觉得你有很多的委屈。对，这个时候呢，我特别的想帮你一下啊。我说一句啊，我承认确实吃了两年饭了，可是我话说回来了，我以后第一我会还，第二既然我跟汪晨这种关系，好的，那就像一家人一样，吃两年饭就不天天挂在嘴边啊。好的，我看看看用什么方式能够帮助你尽快的实现你的梦想。我现在这样只想告诉你就两个字儿，非常简单，行动。没有行动没有任何意义。当然我再说一句，我以前这两年我不是没行动。你现在的计划能不能告诉我们？能告诉我们。来告诉我们，就说我这两年之间也是这样想的，但中间王晨知道好多的波折没实现，也并不见得我不去努力了。我不是说一个懒人在家坐着吃人家我就好混日子，不是，他总说混日子，从小就要找一个稳定的工作。现在是改革开放大潮，没有什么稳定不稳定，谁能稳定工作？我说哪有稳定工作，我就说了，是我想实现去追求我的梦想和理想，我去实现它。然后现在吃饭了，就说既然跟王晨这样了，将来就是一家人了，两年的饭那是一家人。现在我再去追求是先吃了饭再拖一把，等以后我行了我会行。等一下，叔叔有话说，叔叔要说。我跟他讲了是不得几百句了。是，我知道几百条。我说第一，我条件不高，你哪怕扫马路上保安，哎，剩几百块钱上他上花园超市去了，去了一天给人签完合同了。他说头一天上的是夜班，上夜班他去了完之后到下半夜他指示部他躺着睡觉了。你说人家你能要他吗？当时人家就给他辞了。没有，没辞，我自己不干。那你自个儿不干了？对，你上人家睡觉去，你自个儿不干了。我自己说的，我说我不想再做了。他招不上人来，我说我能要你吗？是我自己辞了。12小时给人盯着，不能，就是我自己不能闭眼睁眼睡觉，必须盯着。是我自己辞。我站在外头在那给人家 OK， 我给人家干活。大叔，明白。我不给人干，人不给我那五块钱。明白了，大叔。今天你不介绍人吗？你是介绍人吧？等我声明一下啊，我不完全是介绍人，因为那天他是，不是说，不过人家声明一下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是他让我去招演员，我叫了很多人，就是他们俩最后走到一起了， okay， 我只是让他们，只是那天是叫演员过去的。Okay， 明白你的意思了。永恒既然如果说以后他说凭努力去做，如果说他没有实际的经济能力没有收入，我建议这样的感情还是不要有为好。我深有体会。我再问一句，难道爱情是为了有钱是吗？没有钱就不能有爱情吗？就是说在你完成你的理想的时候，你有没有考虑到这个女人？等等，他父亲说他养着我，那为什么都是他父亲让我这养着他的？他为什么不挣呢？王晨这些年挣钱了吗？请回答。哎呀，心平静气啊。现在既然您那么爱他，而且您刚才说了我是一个不在乎钱的人，对吧？那很简单，从今天开始你就大大方方地说，从今天开始我要带着我心爱的女人，我独立地去生活了，我以后不会再问王晨的父亲要任何一笔钱。因为我知道王叔叔现在可能除了退休金之外，他的爱人也有非常重的病，家里面的经济负担。没有，我没有工作，我没到退休年龄，是吧？那个爱人还身体特别不好，还要花很多钱。那从这个角度来说，其实你也不要喊了。那很简单嘛，你居然跟他都喊成那样，你又想不是？我不是针对他，这国父确实做的也可以。我为什么不说了？不说了，不说了。这些人，哎，如果你是哎污蔑之词都没有，没有人污蔑你。如果你真的是一个成熟的男人的话，带着你心爱的女人过你们要的心爱的日子，不要去打扰任何人就好喽。这样什么时候开始？我觉得还是那句话，我们所有人看到这一幕，我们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判断，我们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判断，但是生活还是在他们自己手中。对，这样继续我们的规则，黄金60秒。来，王晨，我永恒今天跟你发誓，今生今世永远爱你，永不分离。海可枯石可烂，我对你的爱心永不变。我希望您和我一起走，不论到天涯海角干出一番事业来，再回到天津。我希望您是那么想的，不管以后的风风雨雨还是什么，永远在一起，永远不改变。我会，我发誓。好了吗？ OK。 哎，你，我听你怎么说好吗？我也会永远爱你，永远跟你走到天涯海角。谢谢，谢谢大家。爸爸，你听见了啊？从今天开始，我不会带给你们一分钱了。好，好，好。
于老师，好，我想对父亲说一句话。父亲曾说，今天不再给他钱了，但是感情要给。为什么今天你的女儿选择了一个跟他父亲一样的这样的人，是代替了你曾经去世的爱？做爸爸的不要再去骂女儿，你可以跟他谈心沟通。我能做到，我请您呢，能做到吗？能做到。好，好，您放心，一个伟大的爸爸，不再骂了，一个充满着爱心的爸爸。有些事情还是要交给他们自己。当然，爱情是很难理解的东西，更何况爱情它是没有道理的，也没有对错的。两位站到你们的原点，原点请回来，请两位待会儿要好好的思考。关上，来吧，现场观众，你们手中有选择器，有选择器。你认为他们应该订婚的，摁对勾；订婚。你认为应该分手的，摁叉，好不好？明白了吗？请选择。就这走了。哎呦，我们俩都同时过来，这看干嘛？来，我们看一下成绩。认为可以订婚的是10.42%，认为可以分手的占89.58%。看结果，倒计时5秒，5 4 3 2 1，请开。面对所有亲人的反对，韩永恒和王晨站在了人生选择的十字路口。自个儿能养活自个儿吧，对吗？你不养活自个儿，谁养活谁呢？从今天开始，我不会带给你们一分钱了。我希望您和我一起走，不论到天涯海角，干出一番事业来，再回到天津。我也会永远爱你，永远跟你走。他们是订婚还是分手？答案即将揭晓。看见了。倒计时5秒，5 4 3 2 1。戒指都不重要，不，因为在他们的世界里，可能是不是他们觉得我们可能太俗了。对，单纯从爱情的角度来说，这一对爱情可能会进电视剧，可能会进小说，但是在生活当中，这一对爱情我不知道该怎么去面对。因为我觉得爱情是一个精神生活，精神生活是离不开物质做基础的。从这个角度来说，他们这一种你说的像仙女天使般的生活，这种想法可能真的不脚踏实地。我在这儿我只提醒一下那位男生，你要真正对爱负责的话，最起码能够养活你身边那个女人。在整个过程当中，也许主持人，也许专家，也许其他人，有一些人说话可能由于情绪的原因说了一些比较冲动的话。在这儿我向那一位韩先生道个歉，我可能说了一些狠话，但是我不想伤害你，我真的为你们着急，那是我们最直接的感受。好，也感谢这位父亲，谢谢你。一个问题。
坚强的父亲，也谢谢我们其他的亲友，谢谢你们的到来。现在心里边有点沉淀。